视听教室是许多学生上课时必要的场所之一，而吉吉国中视听教室的音响设备已经使用许久，需做改善。在经过校方与县议员谢明谋反映后，谢议员也答应帮忙协助。校长林彦良感谢谢议员对于学校的资助。好，我们感谢我们地方的首长，还有我们第三选区的议员，还有我们吉吉镇的林长、里长，还有地方士绅来到我们吉吉国中。那在这次的座谈会里面，我们也非常谢谢我们谢议员，谢明谋议员给我们学校的未来的资助，就是在我们的音响设备上可以给更完善的资助了设备。那也谢谢我们我们的议员能够非常慷慨的资助我们学生的学习跟我们学校的发展。县议员谢明谋表示，校长办学相当用心，在与校长闲谈的过程中了解到学校上设备不足的问题，因此与吉吉镇民代表会主席合力来改善音响问题。去这个校长室校长也很客气，爱办学很认真受到地方的好评来底下该闲谈的过程当中，了解讲吉吉国中音响有待改善所以嘛，咱这个代表会主席咱这个陈主席嘛，真经常的关心所以阮都参主席要合力来改善咱吉吉国中音响的问题，一定在明年度我就第一张这个我这个可以运用的这个支配款我就会优先把吉吉国中的音响做改善。期望在谢议员的协助之下，吉吉国中的音响设备不但能够得以改善，也能够提升学校的教学环境，让学生有更好的教学品质。记者邱平义吉吉采访报道。